不要这个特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 阿尤。然后今天我们要吃的是麻辣干锅牛蛙，不对，麻辣干锅肥牛蛙香锅。最关键的是，我刚刚炒了一些重庆火锅底料，然后就发生了事故现场。我们放一半的火锅调料。好辣，这个。我要窒息了。我们现在要稍微淋一些上去，然后把它翻炒一下。我为了保持住香锅啊，香锅就是要吃那种很烫，不是很烫，就是要冒着热气儿，然后有咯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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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油腻腻那种声音。我特意去买了个锅，今天呢我里面加了肥牛啊、花菜、后百叶，所以我感觉这不像麻辣香锅，不是，本来就不是麻辣香锅，很害怕。我感觉这是致死量，先吃口肥牛。哦，用火锅底料炒出来真的是太好吃了吧 ！Oh my god！ 哇，大家也要去试试，哇，真的很好吃。我的妈呀！哎，其实我那个干锅里面，我最喜欢吃的是有机花菜。富贵是真的已经晕倒了，因为我们家现在有点朦胧，你们看得出吗？我们把这个后百叶一定要蘸满，蘸满它，然后不要在饭上面过滤油啊，直接吃下去。滴还是低调的？太好吃了，比麻辣香锅都好吃。大家如果可以在家里的话，不好意思，我这个灯坏掉了。大家如果在下面的话，放一些那酒精就可以燃烧了。美味。哇，还有那个炖的超软的土豆。给大家看我的辣椒致死量，真的超级好吃。你这有水吧？怎么会有那么机智的我？这是为什么？我怕它等会烤焦了，所以我把它灭掉了。这样子你们听我说话应该会更加清晰一点吧。我发现哦，
我真的是那种每次吃这种大菜，我都喜欢吃配菜，所以我每次都会把牛蛙留到最后，就可吃可不吃。但是配菜我会吃完。饭呢，就是可有可无了，可能就只是过来哎吸一点油。哇，吃块牛蛙，你们喜欢吃牛蛙吗？我还挺喜欢吃的。比起牛蛙火锅，比如说哥老关，我会更加喜欢吃干锅牛蛙。入味。好嫩啊！你们看到这期视频的时候，我应该在飞机上。你们猜猜看，我去哪里？答案我是不会公布的，等下个礼拜或者下下礼拜你们就知道了。这个肥牛真的是绝了。但我这次唯一失败点就是没有把它弄得很脆，因为浇了这个嘛。但是浇了这个之后好吃很多，总归有利有弊嘛。其实我吃牛啊，我反而不喜欢吃腿那一部分，我喜欢吃这部分，就是可以烤脆脆的，肉少一点，可以啃的。感觉1秒钟回到重庆。这比上次那火锅还有重庆味道。我现在发现，好的牛蛙店跟一般性牛蛙店有什么差别？就是好的牛蛙它是整只放进去，它不会裹面粉。如果说差的牛蛙店，就不是说差，就是一般性或者说没有做的那么出彩的牛蛙店，它还会裹着面粉。但是裹着面粉呢，有可能会比较好吃一点，因为
它比较重口味，比较吸油。但是要吃牛蛙本身味道，一定是好的品牌比较好。因为它裹了面粉，可以看起来很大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呵呵。我录视频的时候应该是礼拜3，然后呢，明天不是去财大嘛，我可能会录一个 vlog， 可能哈。如果录的话，大家不要忘记礼拜天捧个场。对我，吸满油的饭是最好吃的。哦，妈呀！魔芋丝，哎呀，魔芋丝，这花菜炖完之后，我跟你们说啊，我现在就是对辣倒也许还好，但是对麻我真的有种执着。你看那个麻椒，吃进去真的爽到爆炸。我觉得我录完这个视频，我妈看完之后，她可能就要说：“呀呀，女孩子啊，就不能不要吃那么辣吗？”但是下一句话就是：“哎，明啊，你能不能下次给我也弄一个吃吃看啊？”但我妈不能吃那么辣。我妈是那种很典型的滋补贼，什么东西都要尝一尝。洋葱哎，我应该就个蒜哈。你又来跟我忙，哦，跟我忙，弄，哎呦，这个不行，这个太辣了啊，太辣了！我跟你们说，我们奶柜是可以吃大蒜的奶柜，要不要吃一个奶柜表演一下？啊，你不要吃大蒜啊！算了，不给面子。就个儿，肥牛跟百叶。今天算输了啊！今天我觉得我的那个底料好吃。好了，我开始啃牛蛙了。诶，还有一块肥牛。
你们有没有吃过那个烤牛蛙？我应该在断断续续做吃播1年多的情况下，无数次说那个嗨锅的烤牛蛙很好吃。但是我上次又吃一次，好像就一般了。你们有什么推荐我的吗？我找到一块肉很多的，是腿上的肉。这个你们喜欢吃啊？喜欢吃腿上的？哦，吃到后面啊，它越底下，它这个味道越渗进去，有一点麻。如果我爸吃到这个，肯定，因为我爸头发比较秃嘛，那肯定这里边全是都可以反光了，你知道吧？因为我爸一吃辣就出汗，我是那种汗不出，流鼻涕。然后嘴巴继续吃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！你吓死我了！快递！快，你们看这发生了以后，最后一口哟。好了，那阿尤今天视频就吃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大家在家可以尝试用火锅底料弄那个干锅牛蛙的话，会更加好吃。那今天视频就到此结束了，大家拜拜。